王一博又有好剧来袭，全新造型接地气，全员实力派，收视不用愁了。身在流量顶端的王一博资源相当丰富，总能看到他马不停蹄在创作中。说起又有一部好剧来袭，关注的焦点是他全新的造型非常接地气。参与的新剧《冰与火》被定义为刑侦剧，演员阵容被赞相当豪华，几乎可以看到全员实力派。因为作品演员有底气，收视率不用发愁了。剧本宣传也在紧锣密鼓进行中，带来的反馈相当不错，也是让人十分期待的作品。身为90后又是当红小生的王一博，成为同龄艺人当中相当优秀具有代表性的一位。出演的《冰与火》挑战还是相当多，是首次涉及此类题材。在大家的印象中，刑侦剧难度特别高，往往拥有惊心动魄的场面，人物的内心素质要求极高，导演挑选的演员拥有的能力和演技要求是相当高。能够参与该类作品的演员可以打磨演技，能够获得更高层次的挑战。大家认识的王一博似乎拥有着与众不同的地方，参与的大多数作品凭借亮眼的颜值可以胜任大多数作品。从他带来的《冰与火》看到全新的造型非常接地气，十分完美，就像给他量身定做的，每一个角度透露着帅气的一面，眼神犀利，面色严肃，相当霸气，具有很强的吸引力，也给观众带来了更多的期待。相信他在剧本中会拥有相当精彩的一面。从已经透露的部分信息，王一博参与的《冰与火》确实可以让许多观众又有很多期待，也能把期待值拉得满满的。光看演员阵容，有粉丝按捺不住心中的喜悦，几乎是全员实力派，不用担心收视率，能够创造出一部非常喜人的刑侦剧。可以看到与王一博合作的另外一位搭档，他就是陈晓，在圈里子的能力还有创作上绝对是顶尖，已有多部成绩喜人的作品，被视为大制作的作品。一般来说，演员阵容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王一博带来的《冰与火》迅速成为关注的焦点，这是必然趋势。与他合作的另外一位男主带来的演绎风格也是独树一帜，只要他参与的一些剧本有关话题和收视率包括质量方面会有一个圆满的答案。同时看到两位演艺事业上升速度非常快的演员共同肩负起刑侦剧的重担，剧本的观赏度不言而喻。再来关注一下与王一博合作的其他一些演员，同样具有很大的说服力。比如说在《冰与火》中参与的配角王劲松，在他身上拥有数不尽的优点，在作品中往往以配角的身份出现，但是他肩负起的戏份并不会逊色主角，更有人认为比主角还要抢镜。一个眼神戏可以让人感受到满满的戏份，作为圈里的老戏骨，他的参与也让作品拥有更多的底气。除此之外，在王一博带来的作品中发现另外一位具有震撼力的演员，他就是刘奕君，能够出现在《冰与火》，相信大家是十分期待的。从剧本推出来的时候已经引起了相当多的关注，有人夸赞起王一博的全新造型非常接地气，同时也佩服导演策划出这样一部豪华演员阵容的剧本，可以感受到全员都是实力派，几乎不用发愁收视率的问题。